大家好，我们来看这道题。题目说呢，这个 f of x 这个方程式呢有整数解，而且呢其中这个 k 呢也是整数。问说 k 可能是下面哪一个选项的值？好，题目说呢方程式有整数解，所以假设 x 等于 n 呢是其中一个解。那我们把它带进去的话，我们就有呢 f of n 呢等于 n 加1、n 加2以及 n 加 k 呢加上28要等于0。那我们把其中这个28呢移到等号的右边去，我们就可以拿到这三个相乘呢等于负28。我们把负28呢直因式分解，我们可以拿到负2的2次方乘以7。所以从这个式子里面呢，我们知道 f of n 呢就是由这个直因式分解里面，它把它拆成呢这三项的相乘。那其中呢 n 加1以及 n 加2呢这两项是相邻的两个整数。那这个相邻的两整数的可能性呢，有可能是1、2或者是负1、负2。那除了这两个呢，就没有其他的可能性了。因为例如说这边是2的话，那下一个就是要3，但是这边没有3的因数。或者是这边是4的话，那这个就要5，这边也没有5这个因数。同理，验证过之后呢，其实只有这两种可能性。那从第一种情况来看的话，这个 n 呢就等于0，而且 n 加 k 呢就等于负14。然后我们就可以进一步的呢把 k 算出来，就是负14。那从第二种情况呢，我们可以推算出来 n 等于负3，那 n 加 k 呢也是负14，所以呢这边 k 就等于负11。因此本题呢就选4跟5。